民国106年，被六级水灾冲歹去的信义乡龙华桥，经过南投县政府的努力之下，去年4月份正式开工重建，24号就正式通车。超前的工程进度和效率，让信义乡亲是非常懊恼。官府今仔日并隆重举办老者盛大的通车典礼，官长李明进亲自传领在地祈祷，行过新桥，做个见证在地大喜事。观众李明进以及参与来宾最会精彩，宣布龙华桥正式通车启用。随后在地方祈祷的带领下，大家最会走过龙华新桥，在地村长特别传了西堆和炮仔灯，留作来庆祝这重要时刻。大概是1年2个多月啊，我们就把这个龙华桥复建起来。那么这个龙华桥啊，是一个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哈。我们的神木村、桐木村哦，都要经过这个桥啊，回到家乡，回到家里哈。所以啊，龙华桥的重建呢是非常必要的。那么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呢。这个龙华桥已经完成了启用了。那我想呢，龙华桥呢，不仅仅如同我们地方所需要的，是肩负了我们在地方呢非常重要的运输跟我们的交通的一个功能啊。那未来呢，我们希望除了是带给我们乡亲便利之外，加上我们县政府跟地方公所大家齐心的努力，我们未来还有很多的观光资源可以开发，就可以借由我们龙华桥的便利跟安全性，让大家有一个安全回家的道路。中华新桥通车，为开工到启用，只用了1年2个月时间，超前的工程效率和进度，大家是相当懊恼。因为为即马开始，信义乡东湖新不能传居民，就当透过新中华桥安全来通行。当初的时阵，桥叫老桥时，政府无啥要敢做吼，利用着各界的力量，去甲中央来争取这条经费，好不容易争取来，今日通车典礼所以百姓拢非常非常的欢喜来参加到这个通车典礼哈。啊，东埔村甲咱新埔村的这农民吼，当时啊，咱讲雨水去，咱就免烦恼讲咱桥进前的桥伤矮，去予大水冲害，嘛较免讲咱这农民无得出去。那我想这座桥的启用代表了我们新乡的一个不只是交通更便利我们的农产品的运输，还有我们的观光发展。都带给我们新乡很大的一个进步所以这边之间也特别谢谢所有参与这座桥新建的一些中央单位地方单位能够给予我们地方建设那么大的一个支持。信义乡龙华桥在民国106年被六级水灾冲害去，在3年后就修建完成通车，展现官府对着偏乡居民用路安全的重视。而且新桥加宽、加长也加宽，更加会当承担日后拄着风台大水的考验。记者跟我们差不多。